家里孩子一直咳不停的啊，给他推这个位置啊，就是我们大鱼际外侧这一点，从下往上推啊，从下往上推。家里边如果有刮板啊，用刮板刮的效果更好啊，从下往上刮。如果没有啊，就用手大拇指往上推啊，使劲推，哎，从下往上这样的推，推热推红了。如果他在学校啊，小孩子在学校还是咳的特别严重啊，让他自己用手推也可以，一定要记住啊。还有这个强烈的这个建议，我们的这一些名中医们啊，能够想一些好的方法来帮助这些学校的孩子们能够做到预防，因为最近在学校里边看到这些孩子们真的是咳得太心疼人了。